股票一定要有人做，没有人做的股票不会涨。到底是哪一些股票是有人做、有人在重压的呢？什么是飙股？看我节目就知道。什么是预约涨停人生？看我的节目就知道。全国的观众，全国的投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准时收看《决战筹码》。你好，我是谢逸文。今天小跌16点，成交量4784亿。可是今天有一点在杀这个台积电、比较大型的股票。那这个指数只有小跌16点，那也相对就是告诉大家说，一些中小型的股票，开始慢慢有起色跟表现。一样，在筹码上面没有出现买点，你不要理会它。有这么多，有1000多档股票，你每一档都要买吗？当然不可能。当它出现了筹码集中，很密集的去做买进，也就是说，它不计任何的代价，它一定要买到，在短时间之内要买到那样子的张数，那样子的密集程度，就给它买进来。好，短线上就是这么做。波段的股票呢，来看一下侧标。这个我相信全市场、全世界大家都知道说，说我波段的股票是最看好哪两档？一档叫做大同。我们来唱歌给大家听嘛，大同大同国货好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期待它什么呢？好，那我们期待它什么利多呢？我们说华晨可以涨到快1000块，它最主要的原因在于哪里？国内的怎么样？这个电网计划，那在美国是怎么样？美国的这个电网基础建设，它在美国已经认证过了。好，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它可以那么轻易的认证过呢？因为就中华民国来讲，在台湾来讲，我们已经怎么样认证过华晨，所以他到美国去认证很快。为什么？他毕竟有参与过所谓的国家基础建设，他认证会比较快。那相对于大同呢？大同我们用在台湾的所谓的这个强韧电网上面有啊，可是他打到美国市场，他一定要做验证嘛。那相同的，大同在台湾也经过所谓的中华民国台湾的政府认证，所以我们在等待这个利多。什么利多？什么利多？美国认证大同的这个什么超高频变压器，因为抱歉，超高压变压器能够认证过关。这个认证对大同有什么影响？我物件就可以卖过，我的物件就可以得到政府的许可，可以正式的用在他们的所谓的基础建设上面，电力的基础建设上面。所以我在等什么？我就在等这样的事情。那你又说，老师啊，等这个东西还是会有获蓝率跟几率吗？各位，就如同我刚刚所讲的，华晨为什么会过关？因为他得到中华民国台湾的认可，大同亦然也是如此。所以大同在美国的所谓的基础建设电网的部分，他的认证几乎是99%会过嘛。我告诉各位，这个消息到现在还没有出来。我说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有没有认证过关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出来。那我会报到什么时候？我一定报到利多出来出卖点，或是利多出来爆大量长上影线头部贯穿，要卖我再来卖。我是不好意思讲多少钱呐、我是不好意思讲我心中的价格。要说一句很实在的话，法规也不允许我们在电视上去讲所谓的心中的目标价、合理的目标价、未来的目标价都不允许。可是各位，得涨，第一次首先要看上来的，一定是他有没有利多出来，这个案子有没有过？过是怎么过？什么时间点过？在过之前有没有先涨过一段？所以各位，大同啊，今天拉上来了。当然市场上不是只有我一个老师在讲，可是各位，我敢保证一件事，我们的成本一定去低于市场上，一定在市场上这么多老师里面，绝对的平均成本是最低的。你看大同我们讲了多久？大同我们报了至少超过2-3个礼拜，我们就在等这个消息出来，多方验证这个东西送到美国去到底会不会过，有这样的把握度，所以才跟各位讲，我们不是今天讲，是
之前在讲大同的时候，我们就跟各位讲，做波段的时候，我们也把公开拿出大同跟各位讲，我们一定报到它利多出来。利台呢，我们在期待什么利多？我认为美超微，美国的美超微股价绝对不止于此，我认为它还会有创新高的机会。它创新高就两个选择，一个选择一个买华泰，一个买利台。好，那就直接关系来讲，我当然是选择利台嘛。为什么？因为梁厚建的两个弟弟有投资利台6.多亿的私募，大家记得吗？做什么？伺服器？做什么？散热器。那一家股本不到10亿的公司，它竟然私募6.6亿，那代表6.多亿，那代表的是什么呢？代表是什么？你给我订单，你给我订单，你给我订单，我给你们家族钱。那你觉得这样的股价要不要涨？你觉得这样的股价要不要涨？你觉得梁厚建他两个弟弟插进来，插在这个利台这个公司里面做私募，你觉得这股价应该不应该涨？哦，不应该涨。哦，美超伟给我订单，我让你两个弟弟做私募啊，结果我股价大跌啊，你给我订单，我让你两个弟弟赔钱，有这样的事情吗？有人这样做生意的吗？懂了吗？不，我两个弟弟来要赚钱的嘛。所以我给你订单，你公司会赚钱，你会赚钱，你的股价会上来，难道不是这样吗？我记得我爸上次听有无？你听得懂我讲什么吗？你听我在讲啥吗？做生意本来就是这样嘛，做生意本来就是这样子嘛，对不？我赶快买物件，我要做物件，不要紧啊，我好像走拢会塞嘛，我安规开出来，我安全规格开出来，你只要达到符合我的要求 ，OK 啊。品质方面 ，quality 上面是没有问题的，是无问题嘛？啊，但是我没有向走，这点在哪度？好向走，我可以在其中得到最大的利益嘛？我不会牺牲掉我的品质啊，因为我自己人在那顾的嘛，我自己的人在那边顾着嘛。可是我可不可以因此而赚更多？听有啦吼，听有啦吼。所以各位，当它出现绿棒，当它出现卖点支持，谢老师也拿出来讲，讲的原因目的在于哪里？爆波段的起始原因发生了没有？那么我坚定我的想法，我认为我这样做是对的，所以我请大家续报，我请大家续报，甚至于拉回修正了一整段，各位有没有？甚至于拉回修正了一整段。慢慢拉 Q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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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慢拉 Q。2465的利台，慢慢拉 Q， 慢慢拉 Q， 慢慢拉 Q， 慢慢拉 Q。老师啊，这一波会不会直接创新高？我觉得机会不大啦。可是各位，如果有拉回来，如果有拉回来，有机会拉回来，我二话不说，我还是会带你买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股价，觉得这个，觉得这个高应该不是高啦。这个高应该不是高啦，好不好？这个高顶有大量吗？完全没有大量，所以这里是不是压力？这里绝对不是压力啊！杀下来一整段，各位杀下来一整段，有没有什么特殊的杀盘或者是特殊的大量？也都没有灌压，反而你会发现股价怎么样？横向整理，越走越稳，越走越稳。那我们讲句很实在的话，带量突破平台高，出加码，大买点。理论上，它今天就是一个买点的嘛。我们一直忍着不讲，哪怕它大涨，我们都只跟会员讲说忍住，忍住。我认为股价不只是如此，我们等待的利多还没有出来。各位是没有大同，前几天翻绿棒啊，不会拿出来讲啊，对不对？买点出现的时候，四字头、五字出，带大家去买。我说我们的成本已经建立比人家还要低。大家记得吗？横向整理的段变绿棒，也没有什么特殊的事情发生，但是变绿棒了。讲句很实在的话，我就算卖掉，我也是赚钱。但是我说过，我也跟我的会员这么讲，我在电视上唱歌了，大同大同国货好，不要卖，
为什么？利多还没有出来，到今天来讲已经六字头，盘中甚至于又涨到达到涨停。但是各位，这个成交量有点大，为什么有点大？因为我跟你说，很多老师在买，很多人把这一档股票当作是当冲隔日冲的标的，所以明天势必要怎么样？量缩创小高，懂我的意思吗？明天一定要量缩创小高。那如果小回小跌没有关系，但是量一定要缩。哦，你不能无限放大的量滚量，然后告诉大家说这档股票我要等它利多出来。那每一个人都有，就跟009394一样，每一个人都要有，每一个人大家都去抢，抢到后面怎么样？哎，不只是外资到，连八大行库都有点出手在阻止，懂我的意思吗？其实道理你们都懂，人多的地方不要去啦，道理你们都懂啊，可是怎么劝都劝不听啊。啊，解定存啊，救钱啦，救房贷啦，对不？什么年久回想都走去买啦，啊，还有人买不到，等一等到的。道理你们都懂，可是各位，你们就是吼，一股脑儿的冲去，不知道在冲啥，不知道在冲什么，不知道在嗨什么，不知道在兴奋什么。对，波段的股票，一个刚从低档起涨，一个今天再过高。就大同的技术面来看，哦，量价关系来看，来各位，带量突破平台高，今天没有出家嘛，但是翻红的什么？翻红的买棒，翻红的买点出现，好，不算正式的一个大买盘，可是各位，这个已经在这个量价关系来讲，已经算是非常非常的漂亮了啦，已经算就水就水了啦。好，我们来验证一下，看谢老师讲的 99% 准不准。什么叫 99%？ 就是对美国的那个认证，哦，这个超高压变压器，看一下准不准，会不会认证过关。好，那大同啊，讲起来我也头疼啊，对不？为较早林蔚山，对不？红颜一时为啥？因为人大家买电视拢爱买大同的嘛，较早啦。咱电锅也拢买大同的嘛，甚至于电风扇啊，很多家电啊，为什么国货好啊？冰箱啊，你看，弄到后面，经过几次的改革，一直做不起来，永远都没有配息，永远都没有配股，后来被市场派入主，人家入主了以后，你的万年股价都是一二十块、二三十块，现在涨到今天六字头，今天涨到六字头，所以各位。有时候换个思维，换个位置，换人经营，那并不是一件坏事啦，对不对？沟通嘛，欢喜嘛，股价上来了啦，大家都高兴啊。参与国家标案，智慧电表也有大同的份。哦，就美国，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高压变压器，超高压变压器也要做一些认证。哦，那这样才是一个。这样才是一个非常非常国际化的一个公司，你不能一直屈就在于说想到大同，大家都想说国货，走出去嘛，毕竟台湾市场不是那么的大，是全球的市场才是一个大市场。好了，有点小感慨啦，因为我们从以前开始，从以前我公司就在大同附近啊，但是不是在承德路那个大同，是在大同工学院附近啊，那个中山北路那边，那就会听。就会听他们讲啊，因为说那时候有华映嘛，还有绿能嘛，所以有点小感慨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是波段的股票，短线上的股票有进有出啦。那抱的比较长的就是这两档，一档叫做鸿海，让我们拉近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鸿海卖掉了嘛，因为出卖讯了嘛，来到高档不是找买点，不是来吃豆腐，来到高档就是要找卖点，来到高档就是要找卖点。什么叫卖点？你懂我懂，全世界人都懂，但是要做嘛。什么叫做卖点？长上影线，爆大量，高档英镑吞噬，哦，也就是所谓的什么双人殉情啊，头部贯穿啊，在你讲嘛，要不然就是怎么样，爆个大天量啊，该造就爱造，哪拢无王紧。以自然定律法则来讲，时间横向高档久了，出现绿棒，就好出去啊嘛，啊出去，刘亚老师啊出去，我们。多赚了十块钱，160出卖讯，现在150.5，我们价差赚了十块啊！我下面好欢喜，为什么？
因为你把它卖掉了以后，你把钱放在其他股票上面，你可以得到更多的效率，你可以得到更多的获利。我觉得最重要的重点在于这里。另外一档抱的比较长的长比较久的股票叫做6139的亚翔，来296，跟你讲电视上跟你讲好出出啦，好出出啦，结果又给我起两支停板，真的气死人。卖的时候还跟大家讲，哎、欸，会不会卖飞了？会不会？哎、欸，真的还给我卖飞，真的是了不起，跟他所罗门的，跟他迄落印记同款的，真正拢给他卖出去啊，真正卖出去，伊还佫起悬。啊，为什么要卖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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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6139的亚翔为什么要卖？来，我们拉下吧，不好意思，被警示嘛，啊，被警示的。不是无啥会起啦，就是迄个成交量变小啊，吼，咱卖走啊嘛，咱就好出啦嘛，对不？啊，背景是出去啊，结果296出去，今麦366，差70块，207以下买进的啦，296叫你出，第时钟叫你出啦，叫卖个约啊啦，要警示啦，卖差不伊啊啦，后来走啦，吼，一样啦。卖飞了不要气，卖飞了不要气馁啦！哦，卖飞了不要气馁。啊，红海，红海，咱卖了还水着嘛？是赶快问啦，无讲就高傲呀，也没有说很骄傲啊。卖飞了就不要气馁啦！啊，就这两档爆最久啦，因为很多这两档股票刚好都是五日线里面又连续两天破嘛。啊，有个等绿棒，一个是被警示啊，所以我们不是找，绝对不是找理由，是真的也是大概都三成，红海已经超过五成了啊。亚翔超过三成了，你说不能卖吗？本来是想法都是抱短线而已呢，哦，不想要抱波段呢。啊，你还记不记得大家都在选什么长龙啦、啊，什么什么群光啦、啊？为什么？因为00940的那个比重成分股比重比较高嘛。啊，我选亚翔，为什么？我选低位接的，你要选高位接，你去选啊。那你去选嘛，你选高位接的，你去选。那个发行的时候，那个已经涨一波段上来了。那、啊、你说你要去选它，2603，你说你去选它，那个发行之前涨一段上来，它发行以后的话，你要选它，那我哪有办法？那我宁愿去选谁？我宁愿选它嘛，发行之前没有涨嘛，啊，这里出买点207嘛，207以下买进嘛，啊，那我这样讲你听得懂了吼？这个就是，这就是做股票没搞那些嘛。那你说八大行股在那个其他那个高的那个940的成分股里面有没有丢出来？有没有？你自己去翻资料啦，我不要去批评人家，对不对啊？刚好你大家都在喊940，大家都要吃豆腐，全部一冲进去，会员全部冲进去，哇！豆腐吃不到，便吃到豆渣，是不是？你说是不是？有多少人现在多少老师在那个成分股上面套牢，一箩筐啊，20-30档啊！都买在相对高啊，啊，人家在赚钱，他赚不到一毛都赚不到，一角五银拢赚无，啊，敢那存台积电会看的尔，啊，台积电好不？台积电，我就跟各位讲了，台积电再见，多一位数字再见嘛，哦，我没有什么好讲的啦，因为我认为，那我说买台积电，那你就跟买940是一样的意思嘛，那我去买什么？我去买设备股嘛。是不是？来，带量过平台高，出买点，出加码啊？怎么连续两天涨停啊？怎么这么巧？板卡，它不算纯设备股，但是设备当中一定要有板卡吧？一定要有检测设备的板卡吧？另外一档板卡呢，表现没有这么好，但是也差强人意，也还不错嘛。抱歉，探针啊，不是板卡，探针卡 ，OK， 好吗？来，6515的隐威带量突破高，突破平台高，加码点出现啊！这个技术面漂亮，筹码面漂亮，筹码面就是有买点嘛。技术面是什么？带量过平台高出现买点，那代表的是什么？我不计任何的价格，我就是要买到。公布3月份营收66亿，记不记得群联又再创新高、啊？我们买高了啊，也是一样再创新高啊。啊，买高有没有关系？买高你记得要卖就对了嘛。
你要赚的就是短线上的价差嘛。啊，你去问我会员有没有做到，有没有说到做到，有没有说到做到？很多人老是要问我系统，系统那天可不可以买？重点在于哪里？二三六三的系统重点在这里啦。这一天到这一天你都买不到了，因为涨停板锁死嘛。这一天怎么样？涨停板打开，你敢去买吗？大部分人不敢去买。这一天开的时间非常非常久，而且开的时候不是涨停板。有人反问我说：“老师啊，系统可不可以？”我说：“可以买。”为什么？答案很简单啊，没有爆量，预估量没有爆，加码点出现，那代表这一组的主力大户、中实户足强诶，这周足强诶，这一组人马是非常有实力的，就这么简单啊。下一阶段回来要告诉各位有什么？昨天讲的股票哇，今天又是一飞冲天。那下礼拜一的股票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所以各位不要转台哦。如果你想要进一步了解谢文谢老师，打电话进来。什么叫短线 VIP？ 短线 VIP， 短线 VIP， 哎、欸，短线上咧胖人胖去，一支股票60%、20%、33%，黑嘛足紧的呢，黑嘛足紧的，一档接一档呢，这样也是很快呢。想要再更进一步了解谢文谢老师，没关系。广告当中，哦，现在这个左下角、右下角就有一个 LINE 的 QR code， 先加入谢文谢老师的 LINE， 不要转台，我们等一下回来。陈通投顾三大保证：第一保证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；第二保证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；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陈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陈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欢迎回来，再来这个大事就是520了，就职大典。那我认为如果要有善意的投出善意的哦，这个方式的话，跟对岸喊话，我认为旅游这个部分，哦，要好好的注意。哦，就我所知啦，那旅游的部分，哦，开放啦，陆客啦，或者是自由行之类的啦，我认为最大或受益者应该会是旅行社股票。好，旅行社当然饭店股也是嘛，航空股也是嘛，但是我比较首选旅行社的股票，所以等他们拉回来，越接近520，我们要早买一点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们刚讲买台积电跟买939、940是一样，它不是不会赚，它可能赚的比较慢，它时间要拉得很长。那与其如此，我们可不可以去买设备材料类股？可以吧？昨天跟各位讲这一档3402的汉科，带量突破平台高，出价码买点。今天三个字，而且你确确实都买得到的哦。盘中直接给我拉涨停，一架锁到后面去，二档直上阳明山。好，再来，设备股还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买点出现，带量将近要突破平台高了，出价码，可不可以买？可不可以买？今天没有买到的投资朋友，礼拜一可不可以买？礼拜一可不可以买？带量突破平台高，出价码。礼拜一你知道这两档股票，设备股、零组件设备股跟设备材料股这两档股票，礼拜一如果知道了以后，你早盘去买它。收盘可能就涨停板，收盘可能就涨停板，收盘可能就涨停板，所以各位赶快加入谢文谢老师的 LINE， 赶快打电话进来，打电话进来干嘛？来问什么叫短线 VIP， 一档一档，谢文老师带你赚，再赚，再赚。
我们下礼拜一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